这就不尴尬了。进来我们都是先学太平歌词，哎，开蒙得学太平歌词，先学四门功课嘛，本书学斗唱，对，唱太平歌词本门的，我们其他唱都是属于学唱，哎，属于模仿，哦，台上唱个锁麟囊啊，唱个评戏啊，是学，哎，学人家，真正的唱就是唱这个。是，其实杨九郎说实话吧，干嘛呀，像你呀，啊，哦，这个刚才九溪呀，啊，嗯嗯，九华呀，啊，我都有时候替你们可惜，没赶上好时候。不是，这话怎么讲？什么叫没赶上好时候啊？你看，像我，烧饼啊，岳云鹏，嗯，我们那会儿打小进来，嗯，那师傅就手把手的教我们唱太平歌词什么的。对，你们这进来之后，师傅现在也忙，就没空教你，所以你们都没听过太平歌词。不是，不知道太平歌词怎么唱。您这关应该好好的学习学习。哎呀，知道吗？哎呦，想想我心里就难受。您瞧，您哎呦，要不你给我磕俩头，我教你。我呀，我干嘛要跟你磕头啊？我不崇拜我吗？我崇拜也不能跟你磕头啊！我跟您说，您这人担心的都多余。不是多余，真是我真是没赶上好时候。不是太平歌词，他们九字的不会唱。不是，不对，尤其是九字排老四的，不会唱。你就说我不会不就完了吗？啊？你就说我不会不就完了？那不是婉转一点吗？一点都不婉转。哎，您这个观点我不能同意。为什么？虽然我们来的入科，嗯，入学稍微晚一点，哦，但是呢，我们虽然师傅也忙，嗯，但我们自个儿也学呀，师傅也教也指点过呀，都学过太平歌词。你们学的不深，只知道太平歌词。太平歌词怎么唱啊？不会了，就不会了，结尾都不会，不会了。太平歌词唱两句，马上就傻，咕噔就死那了，咕噔。用这词儿，咕咚！我那是让我妈给咬死了。我不至于太平歌词你给我弄那儿，这不行啊，丢人呐！我们也丢人呐！我们也虽说我唱的跟您，你刚才那个就上九溪啊，九溪啊，九溪也会，会吗？那人家肯定会了。你能咋的？你能咋的？当当当当，你会唱歌了？人家他有什么不会的呀？上九溪啊，会人称人。小何九华，人家怎么不会呢？怎么这么憋呢？你说人家有外号，人家，哦，外号小何九华。对，他们人都会，我们一块入科，那他们晚一点，我们早一点，我们也学，太平歌词都学。开笑了，真的吗？都会。我今儿啊挺高兴的，录音都。你像这大大石家庄的，对，实在是没词儿了。啊，大石家庄这大灯这么好看，这舞台啊这么大，大台，啊，大台，大花。大粉、大黄、大红、大云起雷鸣，啊，大观众，大观众，大观众，大通道，这么高兴的事儿，对吗？多好啊！我不想跟你抬杠，不是，你会就是会，不会就是不会，你不能骗观众。我会，会。虽然我唱的没有您好，但是我会。我就爱听这句。那我就多说两句，我唱的没有您好，嗯，但是我不能同意我不会这个观点。来，我就我会，你还就不会了，随呀，啊，怎么样？我会，
啊，我会。那你什么意思？啊？你我会，我就告诉你我会，怎么了？会的可多了，我叫板是不是？这么多老段我也学过呀。我唱你都没听过，谁说的啊？谁说我没听过呀？你唱一个，你说你唱一个，你唱一个，你张嘴我就告诉你哪段。我这儿都歪了。哪段？谢谢。哪段？不是，你是有什么精神上的疾病是什么？你现在啊，什么玩意儿？这干嘛呢？跟这儿？你不让我一张嘴吗？光张嘴，那怎么着？那不行啊，你得出音儿啊！你告我出音儿不就完了？多新鲜！哪段？这就是音儿。这有点大合唱，没听说。您这唱一下啊，传统大段，好吧？哪段？这段叫听妈妈的话。好好好，像话不像话？不是你这，你老提我妈干什么？我没，你看自己往生里是不是？我就不是，你就你想听我妈干嘛？我可没说啊。不是你这老学的，我都想着了这会儿。一会儿你妈就来，儿子妈在这儿。你说我妈去年是五谷，今年也太低了。你唱一个整句儿的，是吧？整句儿的，有几个字儿啊？光甩签儿这不行，听鼻音啊！可这不光听哪，听不出哪段儿？哪段啊？啊，就是，这段没人听过啊，特别神秘，千万不要录像，没人听过，你知道吗？张嘴唱啊，唱完你没听过。汉高祖有道坐江山啊，人有军章，臣献万民安。那有一位三齐贤王，名叫韩信，他灭罢了济安。这一日长了一个调，闲下无事挂吊鞍，在这街前散步，见一朵表演唱，挂棚儿就摆在了路旁。哎，没觉得自己漏题了吗？韩信送卦，拆穿我，你们乐什么呀？最可气跟这一块合唱，事儿就出去出合唱，剧场回音好。行，反正你合唱我更知道了。韩信送卦，来，怎么了？太刻意了哈。韩信送卦，猜出来了啊。赶紧感谢我吧，杨九郎。送卦，赶紧感谢我吧。谢谢，我干嘛谢谢你？我知道你会这段，我诚心的唱的。好可爱，给你一点面子，知道吗？谢谢您，为您磕一个吧，好吧？去你的！给你一点面子，来，唱一段，我都会了。听谁的录音？张金雷。二一段啊，哎，不给他面子了，也不给你的面子了。唱一段连你们都不会的。饿了。好，你别会，太好了。你的观众什么不会啊？听过一遍，下次演出就能大合唱了。这喜欢合唱。队长，来吧。这小花收着你。我这哎。我见我这玉子是我的啊。用一下怎么了？我也有，没说不借，有跑着上来的，就放哪了。听着，嘿，这个是太平歌词，你太平歌词上面，先转下来。听着啊，昨日里阴天为水寒。出了水的哥，沙滩那半。
幻悬空，落下了鱼鹰子，那民翅收灵往下牵，那鹰牵放肉疼难忍，这放家鹰嘴两翅扇，那大南边来了渔翁一位，这一个渔翁那有一位渔翁是来的浪边，反正话他倒说欢喜欢喜真欢喜，你得了棒，就你能不接下茬吗？就叫鱼鹰子换钱，有鱼鹰落下了伤心的泪，我叫一声隔蹦儿要你听言，他早知道落在了鱼人手，倒不如你归大海我上高山，你归大海饮甜水，那我上高山乐安然，这就是鹬蚌相争渔人得利，那你是伸头容易是退头难。这段叫鹬蚌相争，知道为什么不早拦我？因为啊，我看你挺有瘾的。为什么不拦你知道吗？因为这段唱全了才三分钟，这都臭接了鹬蚌相争，德云社除了郭汾阳不会，谁不会？谁说的？安迪会唱。他会了。我们喊嗓门大呢。你也好，节奏感也强。是是是。对呀。不是，那也是鹬蚌相争啊啊！哦，又又绕回来了。是啊，是鹬蚌相争吗？可不嘛，保安都会唱，是吗？小戏精你们是？人都会唱，多脍炙人口啊！散你好上去了。闪闪无辜的眼神呢，我来，你看，听着，来来来，再唱，听着两段我都会，你看这三段我听。那杭州美景盖世无双，星湖岸青花一草色起的清香，那春游苏堤桃红柳绿，夏赏荷花映了池塘。唱傻了，给他不会了吧？啊，他打死都不知道这段是白蛇传。打死他，都不知道，没听过。哎，大长虫，大蛇，没听过白蛇传。哎，没听过。哎，哪一段？啊，第二次漏题了。但是绝对不是白蛇传，对吧？不是白蛇，不是白蛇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就是白蛇传。看看过吗？这段一条白蛇，一条青蛇。谁都会唱啊，这段德云社除了于思阳不会，谁不会？于思阳会了，谁不会？你说你们，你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什么啊？泰迪。这个好吃，我轻点儿吃。你来吧，你唱吧，嫌你。唱一段你会，唱一段你会，干嘛呀？拆成我有意思吗？你干嘛呢？你成心气我是不是？啊？这今日这大石家庄的？大石家庄啊？撅我是不是？是不是撅我？啊？有意思吗？你给我点面子，对不对？是吗？我就唱出来一段，你假装你不会。你就梆梆梆一磕头，哎呀，这老师我不会呀，好了吗？你也高兴，我也高兴，大伙也高兴，鞠躬下台，一拿工资，好了。只有我不高兴。不是你干嘛你啊？啊？你是有话说，别乐啊啊！我这乐呀我。我把我压箱底呢。好，好，吓死你！
啊，拿生饼拿出来洗洗最好听。离我远点，穿个大灰耗子似的，干嘛你？那是小灰耗子吗？便宜抄的，各位没有痕迹呀、啊！现在捧哏的都学坏了。别笑了，我怎么一点都不高兴呢？听完这话，气死我了！我也有吃亏的时候，你说说。善待点活的吧。嗯。会抄谁了？你唱一个，你唱一个我不会压箱底的啊。今儿我把箱子开开，哎，太好了！今儿开箱子，好，行，你听，吓死你杨九郎，吓到了吗？这能响，知道为什么能响吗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打它。对、啊，你不打它，它不响。对，你掉地下也响啊。那双弓，哎，停停停停停！我抢答的啊，我就问了，这都亮了，这你看都亮了，得多是趁人班，趁人班。哎，那庄公闲游出趟城西，嗯，看见了他人骑马，我骑着驴。小宝，你能耐呢？你多能耐呀、啊？你多厉害呀、啊？我唱完了吗？趁人班，干嘛呀、啊、你？要有人呢，就是劝人方啊，就是劝人方。我唱完了，谁告诉你庄公闲游就非得出趟城西呀、啊？要不堵车。我告诉你杨九郎，在你不知道的情况下啊，不要给我下去，是吧？我唱完了，我唱完了吗？没，我这不没有，我这刚庄公，我这个鼻腔不明的这音儿还没出来呢，庄公还没出来呢。哎，劝人方干嘛呀？你跟弱智似的，你哼你啊！因为每次都是劝人方，但这次他就不是劝人方，这不我自个儿脑补吗？我用你脑补啊？不能瞎脑补是吧？嫌你脑子好啊？好，吃盒子吃多了，嫌你不爱吃盒子，戏精！你去跟他握握手去。谁告诉你庄公就非得出那成心呀？听着。那庄是人方，是人方。这不是丢事儿。哎，手疼吗？不疼。手疼。拿手都垫着他。哦，还是你聪明。哎呦我天！怎么回事？庄公不是全人方。就不是你也挺随我，就不你也挺随我妈的。闲游出趟城西西西西西石家庄，我把这家修饰一下，石家庄哇，石家庄从北京是吧？嗯，那就是出城西。瞧见了，嗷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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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人骑马，驴，我骑着皮卡丘。哎，这玩意儿骑得上吗？管着吗？管着吗？管着吗？你庄公闲游出趟城哪？西呀、啊，我呢？
石家庄不是啊，我刚才没唱石家庄，没唱石家庄，祭祀高速，对，谢谢啊啊，哟，谁办的？谁办的？祭祀高速，你请问呢？他是骑马，我骑驴，我呢？皮卡丘，对呀，跟你的一样吗？我就问你一样不一样？一样吗？确实不一样。皮卡丘是皮卡丘。哎，这段你有没有？蹦着来的。我问你，这段你有没有？这段我还真没有。会不会？不会。服不服？不服。你不会你不服？废话，就一句半不一样。往后唱。这不是完了吗？不一样啊。得了，你输了，你输了。后面我听后面。后边这玩意儿还有后边吗？废话啊，光就两句就完了呀。唱后边我怕你呀。他们，你不了解你们还不知道吗？一会儿帮帮忙啊！我要信你们的。刚才已经把我带沟里了。不走脑子啊，石家庄，哎，石家庄，来出灵犀了吧？过过脑子。哎，好嘞。扭回头，瞧见了一个老太太呀。老太太，太太呀，哎，仙儿，太太呀，听好这词儿，借助的施梦霞的评剧那个歌的仙儿，借鉴过来的。哎，听词儿呢，我现在没听仙儿，仙儿好听着呢。好嘞，老太太，周末，放了一年的假，我周末，我还得歇产假呢。他在家里。待着太闷了，这什么腔？太闷了，这什么腔？太闷了。哎，这句好听啊。他想出去，溜达溜达呀。溜达溜达吧。老太太骑着皮卡丘，这一个皮卡就不过他们骑的了。来的多么快！从庄公那儿抢过来的，是吧？两个哦，俩皮卡丘，不多时来到了，还是石家庄的，还是石家庄，对，没事，活不差蛋，那就石家庄吧。老太太来的多么快，到了石家庄，她有点儿拉牙。我真喜欢那腔儿，你这是炒疙瘩腔儿，你知道吗？他想吃点儿石家庄的饭儿，饭儿，吃饭儿，石家庄吃点什么饭儿呢？看起来小点，炒饼，那是南京，他就吃了点儿火烧，都他吃完了之后。他又牵着皮卡丘，牵着走的这回，他电着了，这电，拉的漏电，他想，请您继续创作啊，他想散散心，愉快愉快，愉快愉快，他自己琢磨，哎，皮卡丘，你说咱们去哪儿呢？皮卡丘说。听相声吧，老太太说。我觉得你把那板是不是撂下了？我对艺术比较严谨，你甭管。老太太说：“好的，哎，敢把，好嘞，好嘞。”老太太骑着皮卡丘来到了这个剧院，叫艺术中心。那个噔噔噔什么剧院，就是这个剧院。到了门口没让进。不是没有票，是不让皮卡丘不让进场。对，皮卡丘没票，你看着就拴在外面了。哦，哎呦，真难啊！惦着谁怎么办？你这个老太太进来听相声，听会儿，听会儿，欢迎，哈哈哈笑，逗乐，为什么笑？为什么呢？瞧见了杨九郎，这叫杨九郎吗？杨九郎，谢谢。好，老太太说：“这个货没有眼睛吗？”
太丑了，真好玩，我笑会儿吧，哈哈哈哈哈，吼吼吼吼吼，嘻嘻嘻嘻嘻，看着跟皮卡丘太配，来来来，哈哈笑笑笑，没事，听相声乐。废话，喝点水，喝水啊，尿了泡尿哟，睡一觉，对得起票去吗？睡一觉，睡会儿，睡会儿，睡着了，睡着了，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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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哎呀！真是没想到，这是这么一个 happy ending。睡着了，多俏皮！睡着了，快了！哎，真好，俏皮吧？押韵，哎，主要是俏皮，真好，你知道吗？真好啊！德州押韵，俏皮，睡着了，真是好作品，快了！词儿也好，腔也好，有没有？好，不错，会不会？不会，不会，服吗？我服，好，服就行了，就给他制服了，来吧，哎哎哎，对吧？再唱一遍。挺好的，最近啊，你吃饭了吗？吃了，一会儿再吃点夜宵啊。好，这花也好看啊，这地该擦擦了。别装听不见。全再唱一遍。人家保安衣服该洗了，该洗衣服了啊。要不不好看，白色衣服白色好看。再唱一遍，唱一遍，听见了吗？哎呦！你说话呢，我再唱一遍，听见了没有？不是，你干嘛呀？还有你说干嘛呀？没听够啊？唱一遍，没听够。哎呦呦！好嘞，来来来，来你想听听，真特别爱听这个，尤其这皮卡丘。第二天，老太太，等会儿，我还连续剧呢，你看，能唱一年行吗？这不看，一年不出面，信不信？看我也不听，我听那跟台那个头一版，头一版，对，你怎么这样啊？刚才那个一个签一个字儿不差，你怎么这样？我就这样，来，唱，我该怎么唱呢？这边，嘿，谁唱？那不许换啊！庄公神啊，闲游出趟城，祭祀高僧，一样吧？瞧见了谁？他人骑马，我骑着皮卡丘。扭回头瞧见了老头吃葡萄干，老头弄个窝头。